七号曾浩洋阿 Well， 佢嘅表演系唱歌加演戏。第七十三日。我已经在你家第七十三日了，但是你还没发现我。我每天望着你起身梳洗，冲杯咖啡就继续埋头工作，一日复一日。你的作品逐渐变成你的重量，久不久你会将它放在我身上，而对我来说，这个已经是我拥有的全部。被世界遗弃不可怕，喜欢你有时还可怕，没法再做那些牵挂，比不上在你手中火花，不需要完美得可怕，太快乐如何招架，残忍不好吗？第四百二十一日，最近你的衫的气味多了另一种陌生的气味，而我肩膊感受的重量亦都减少，你开心了，而我依然会隐没在一个角落里静静地望着你，以后了无牵挂，什么都不怕。